世界上最神奇的10大风景，原来就藏在中国。1. 贵州紫云阁突河，天地神光穿洞而过。2. 青海红河谷大地之血，它是世界上最像地球血管的地方。3. 陕西波浪谷，形似火星的壮观峡谷。4. 青海黑毒山，水墨画里的外星世界。5. 云南哀牢山，这里就是真实的云南虫谷。6. 雷波大断崖，被人们称作是最像地球边缘的地方。7. 重庆天眼洞，《盗墓笔记》里的地下神殿。8. 内蒙乌海市，一半沙漠一半湖水。9. 新疆拜城烈焰泉，水火交融，生生不息。10. 贵州清镇石龙洞，神秘的地心世界。关注我，带你看不一样的中国。